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龙的明明，欢迎收看我的短视频。今天去我老妹那边修一台洗衣机啊，她那个洗衣机，她说洗着洗着，突然之间就不会排水的。好，让我们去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这台洗衣机啊，这是我老妹的，我自己的堂妹的。她说不能使用，我们看什么问题。首先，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先试一下排水。排水直接按这个脱水键就 OK 了。按暂停。没有咔的一声，那说明是牵引器它没工作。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看一下它水没动静，然后看一下排水管会不会堵住。没反应，这水不会下。那这样的话，一般是排水电机的问题了，或者电脑板有故障。好，我们现在看一下，把它拆下来。排水电机，也就是说是牵引器嘛。我们先把它翻过来看一下啊。我们现在打开后盖啊，打开后盖看一下。老妹这边的灯都坏掉了。看不到了，弄都看不到，弄要点手电筒。就这样子的，估计是这个里面的配件坏掉了。我们试一下，是不是没反应啊？没动静。我们等下把它剪掉看一下怎么样？剪开来看一下。哟，当我拉掉这条线的时候，一拉就出来了，那说明很可能这条线断掉了。我们测一下，可能是接头久了嘛。哎呦，是断掉了，这边可能老化了。好的，我们现在接好了啊，跟他测试啊，等待奇迹的出现。因为小明同学是有这个经验的，已经10多年的经验在这边，微单判断不是说没失误啊，也会经常失误的，但这种小问题还是轻松搞定啊。我们先把那个水管要移过去，太短了，等下弄得地板到处都是。好的，我们试机一下，现在开始啊，进正起1的时候到了啊，电源键扫3下，按启动键。OK， 是不是很熟悉的声音？没错，就是这个声音，水在缓缓的往下走，缓缓的流干，等待旋转的时候，说明正常。OK， 晃动有点大。这老妹的洗衣机有点老了啊，确实是。等到我下次有碰到比较新的时候，跟她换掉一台吧，作为老哥的，尽我的微薄之力啊。因为这个老妹一直很照顾我。当我刚开始起步的时候，她一直煮饭给我吃。我上2个班的时候，时不时炖汤给我喝，给我补身体，这一点就足够我为他付出啊。做人一定要知恩图报，并且是自己的亲戚、亲情。OK， 可以用，没问题。适应大就是了。没办法，有些老了，将就先用吧。虽然自己的堂妹家，但是卫生还是要搞好的耶。自己的亲戚，不管是亲戚还是朋友，去别人家里干活，记得要把卫生搞好，不要给别人制造麻烦。
看新用吧，看看这段时间收的到底有没有比较新的二手的，咱们一台。好的，卫生扫描进来。刚才听到声音太响了，作为老哥的，看到自己的妹妹的洗衣机坏掉也不整好来的话也是不行啊，所以还是决定给她这个吊杆给她换掉它。因为如果说没换这个吊杆的话呢，很可能那个线很快就又容易断掉，而且噪音非常大。这样发现问题的，那么就给它弄回来吧。好，开始开工了啊！要放上去，吊杆它这个要上面掀起来的，这种吊杆比较麻烦。OK， 已经放好了，现在应该就不会那么响了，咯叽咯叽的。试一下啊，现在拖就现在排水啊，脱水就不会那么噪音那么大的，叮铃哐啷的，叮铃哐啷的啊。我们现在试一下那个洗的，现在是不是很静音了啊？就换了4根这个吊杆啊，4根的总共是有。现在试一下洗的啊，